计看齐。哟，未来的艺人能站在我旁边呢。星期一我是美术创作亚学素描油画雕塑，十八班舞艺学组啦。星期六的课程是乡土与表演艺术，内容呢？白天要上芭蕾民族现代舞，就有跳舞在行律动啊。晚上还有歌仔戏、掌中戏及舞台训练。二十七令堂正当心啦呀。或许吧，星期天上休闲运动课程，终于可以轻松一下啦。乱讲。